就是我们今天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家用呼吸机到底是怎么个分类啊？其实我们整天说呼吸机，首先啊，呼吸机它其实不是真正来帮助你呼吸的。你如果真正都需要帮助呼吸机了，那是要进 ICU 的事情。那家用呼吸机是两大类，概括起来就是一类是跟睡眠有关系的，我们圈内人啊一般叫做睡眠机，就是说它主要是解决睡眠呼吸暂停问题的，就是打呼噜打得憋气了。那有的人他就说了，我打呼噜仲能不能用这类呼吸机呢？没问题。这个地方呢，有一点是什么呢？睡眠呼吸暂停，大多数情况下都是打呼噜的，很响的。但是你打呼噜，并不等于睡眠呼吸暂停，这个大家一定要搞清楚。因为打呼噜实际上分为良性跟恶性。如果是恶性的，那就是睡眠呼吸暂停。如果说你打呼噜也打，但不响，而且暂停也很少，而且也没有白天症状，那就是良性打呼噜。如果打呼噜很重，有憋气，也有症状，什么症状呢？白天精神不好啊，血压也高啦，晚上上厕所也多啦，那这就叫症状。因为睡眠呼吸暂停，你导致身体缺氧，器官受损了。这类呼吸机是最多的一类呼吸机了，大家去电商平台上满坑满谷的全是呼吸机，这类呼吸机是最多的了。还有一类呼吸机是针对肺部功能的，年纪大的老人肺功能下降了。但这个地方注意一点啊，并不是说所有慢阻肺的人都需要用呼吸机，通常来说是慢阻肺的二氧化碳偏高的人，这一部分人用呼吸机最合适了，因为它可以降低你的二氧化碳分压，让它恢复到正常，帮助你呼吸。这个是帮助呼吸，提高你的氧饱和度啊。帮助呼吸，我再说一句啊，它实际上是帮助你呼吸机做工啊。因为你年纪大的人啊，有的人很瘦，呼吸没力气了，还戴呼吸机会感觉舒服一点。这类呼吸机我们圈子内叫做家用无创机，主要针对慢阻肺的人、二氧化碳高的人，效果特别好，越早用越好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点赞、关注、加收藏，谢谢。